我们要指出这是一个确确实实非常危险的信号啊，因为美军在台湾的防务部门中出现其实并不是一个新闻，但是这一次我们所看到的不是一般的美军，因为之前呢，台湾方面防务部门经常跟美军有所谓的训练的相应的合作，那么我们在相关的新闻报道当中也经常看到，但是这一次确确实实这个性质有了一个很大的变化。第一呢，这个人员很敏感啊，是美军退役的4星上将，本身级别很高，并且这个人呢，在哪呢？在这个驻韩待过很长时间，也就是说，对于整个东亚的情势，对于我们很了解。第二呢，他担任的是叫做资深观察员，并且呢是以参谋，就是台防务部门的编制去担任台湾的参谋总长的这个顾问，也就是说，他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参与，就不再是一个我们以前想象的那种比较浅层次的，而是一个真正的深层次的一种参与，所以这个迹象是很危险的。那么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上出现呢？我觉得对于赖清德来讲，他要2个效应。第一个效应，他要的是一种所谓的新闻效应啊，因为我们要知道，近些天赖清德其实相对来讲是比较被动的，尤其是在过去1周多的时间当中，赖清德和他的整个行政团队遭受到了相当大的压力。这个压力来自于哪？就来自于美国特朗普，来自于美国特朗普的关税大棒挥向了全世界，并且台湾似乎也不例外啊。虽然这个特朗普要暂停这个对等关税90天，但是从目前来看，特朗普对于台湾很明显是下了大狠手的。按照现在的台美之间的一些经贸谈判的相应的消息，我们来看，未来台美之间要想达成一个所谓的经贸协定的话，赖当局要出大血，除了要对美加大采购，包括大量的军购，包括大量的粮食采购，包括能源的采购，还包括大规模的对美国开放相应的市场。美国已经提出了很详细的所谓的现阶段的贸易障碍的问题，什么美猪的问题等等的问题都有。那么赖清德已经承诺了，他会解决所有的非关税障碍和这个壁垒的问题。那么这就意味着未来台湾会更大力度的向美国开放市场，同时美资企业还会加大对台资企业会加大对美国的投资，也就是说不光是台积电了，可能还有别的很多的这种台资企业都要去美国投资。那所以我们看岛内外的分析都指出，赖清德的这样的一种提前清空底牌的行为，会使得未来的台湾在台美经贸过程当中要损失惨重。因为这个特朗普已经讲得很清楚，台湾在台美贸易当中收获了巨额的顺差。考虑到赖清德当局这种贴美的本质，那种几乎不可能反抗的这种特性，所以美国一定会在经贸层面上往死里压榨台湾。那么这样的一种新闻回馈到台湾社会当中，当然就引起了相当多人的不安和不满。那么整个社会的这种相对来讲对赖清德的不满情绪，对美国的所谓的以美情绪都在陡然的上升，因为这是一个很自然的一种反应。台湾是一个典型的依靠出口拉动经济增长的浅碟型经济体。台湾之所以能够收获对美的巨额的贸易的这种所谓的顺差，来自于台湾的高科技产业的相对的优势，来自于台湾的半导体产业确实是做得很好。但是不管在特朗普眼里，美国吃亏了台湾既然在安全上想要贴靠美国的话，那就必须付出相应的代价。所以在今天这样的一种氛围之下，我们看到了相当多的人对赖清德当局处理这个问题是极其不满的。因为我们要知道，经贸问题，尤其是台湾的经贸问题，不是一个小问题，它牵动着相当多人的就业的问题，牵动着相当多人的钱袋子的问题。因此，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对美国的这种以美情绪的上升，对赖清德当局的不满情绪的上升，使得赖清德必须在安全领域释放出足够多的信息。一方面，他要安抚台湾民众经贸没有问题，我们要脱中向北，我们要站在跟美国一边，台美之间一定会如何，会进入到同样的黄金时代。另外一方面呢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要在安全领域释放出足够的信号，告诉他的支持者，台美关系坚若磐石，台美的安全的这种合作正在逐步走向深化。因此，这样的一个借汉光军演这样的一个舞台，进行这样的一场所谓的政治秀，完美的符合赖清德当局政治宣传的需要。
因此，这个消息本身足够的刺眼，也足够的具有新闻性，足够让赖清德进行宣传、进行宣扬，强调所谓的台美关系坚如磐石。第二个，对于赖清德来讲，在军演当中，因为我们知道汉光军演对于整个台湾防务部门而言是极其重要的，在这种情况下进行相应的这种军演的话，显示出美国已经深度的进行了相应的介入。我觉得对于民进党当局来讲，这是最好的对外的宣传，强调台美之间的军事合作已经到达了一个非常高的水平。那我们要知道，在前些年台美之间的这个勾连当中，有一个很重要的叫做学人计划啊。当时我们在节目当中也讨论过学人计划，也就是说，美国会以很多种名义向台湾的整个行政部门派遣所谓的见习人员啊。当时就有人讲，这其实就是美国顾问团的复辟。今天，那我们不得不说，这样的一个高层级的美军的前高官，以这样的一种身份介入，在很大程度上讲，就不由得让我们想起了当年那个美军顾问团。这就意味着台美之间的这种防务的合作，确确实实到达了一个很敏感的节点上。那未来往何处走，未来它会进一步向哪个层次深化，则是我们值得高度警惕的动向。